雨季将至，米娜和孩子们住进了农场工地。关于凉棚不能遮风挡雨，米娜应该怎么应对？今天，米娜解释了自己怎么应对雨季的到来。至于孩子抚养权的问题，米娜表示自己也在积极应对。而对于哈希姆如何对自己的举动了如指掌，米娜也做出了回应。家人们，米娜虽然有一些地方做得不好，希望大家都可以理解和支持米娜。米娜也保证自己会照顾好孩子们，建造好农场大楼，争取到孩子们的抚养权。现在，米娜带着孩子们住进了工地的凉棚。这个凉棚显然无法为他们提供足够的庇护，尤其是在即将到来的雨季面前，他们的处境显得尤为艰难。然而，米娜并没有坐以待毙，她已经积极地采取了应对措施。米娜自己解释说，她已经定制了游牧帐篷。游牧帐篷具有较好的防水和防风性能，能够在一定程度上为他们提供一个相对安全和舒适的居住环境。然而，帐篷的制作需要时间，大概需要1个礼拜的时间。在这段等待的时间里，米娜和孩子们只能继续在简陋的凉棚中度过。但米娜已经做好了详细的计划。等帐篷制作好以后，她会第一时间拿回帐篷，然后决定把帐篷搭建在凉棚里面。米娜觉得这样的安排有着诸多好处。首先，帐篷的遮风挡雨效果会更好。在雨季，狂风暴雨可能会给他们带来巨大的威胁，而帐篷的防水性能可以有效地阻挡雨水的侵袭，为他们提供一个干燥的居住空间。其次，将帐篷搭建在凉棚里面还会更加保暖。夜晚的气温往往较低，尤其是在雨季，潮湿的空气会让人感到更加寒冷。而帐篷和凉棚的双重保护可以减少热量的散失，让他们在夜晚能够更加温暖地度过。此外，米娜也在考虑如何在帐篷中为孩子们创造一个更加舒适的生活环境。她计划在帐篷内铺上一些柔软的垫子和毯子，让孩子们能够有一个舒适的睡眠空间。她还打算在帐篷内设置一些简单的家具，如小桌子和椅子，以便孩子们可以在帐篷内学习和玩耍。尽管未来仍然充满了不确定性，但米娜坚信，只要自己有坚定的信念和不屈的精神，就一定能够为孩子们创造一个美好的未来。她期待着帐篷的到来，期待着在这个小小的空间里，为孩子们打造一个温暖的家。而关于孩子抚养权问题，米娜心中有着清晰的计划。她深知自己目前的处境艰难，但为了孩子们的未来，她必须全力以赴。
米娜决定找时间请农场主沙龙出具一份证明材料。她明白，农场主沙龙的这份证明可能会对她争取孩子抚养权起到关键作用。尽管之前因为居住问题与农场主沙龙产生了一些矛盾，但米娜相信，只要她诚恳地向农场主沙龙说明情况，他应该会理解自己的难处并给予帮助。在准备这份证明材料的过程中，米娜仔细地思考着如何向农场主沙龙表达自己的请求。她会以真诚的态度向农场主沙龙阐述自己对孩子们的爱，以及为了给孩子们一个稳定的生活环境所做出的努力。她会强调自己正在积极地建造农场，虽然目前面临着一些困难，但她有信心在未来为孩子们提供一个美好的家园。除了农场主沙龙的证明材料，米娜还会带着自己现在在建造农场的材料一起移交给法院。这些材料将展示她的决心和努力，让法院看到她为了孩子们的未来所付出的实际行动。他会精心整理这些材料，包括农场的规划图纸、建设进度报告以及自己为孩子们制定的未来生活计划等。米娜希望法院可以给予自己支持。她知道，争取孩子抚养权是一场艰难的战斗，但她不会轻易放弃。她相信，只要自己坚持不懈的努力，用爱和责任去证明自己是一个合格的母亲，法院一定会看到她的付出和努力，给予她应有的支持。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与陪伴，喜欢的家人可以给小编点一个赞，然后把免费小花花送给小编。大家的每一个赞和每一个小花花，都是小编持续下去的动力。在此非常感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